看这一题，他当声源了哈，渐渐呢接近听者，就互相靠近。那这样他听到频率会变大，听者所听到的声音怎么样？我们看 A 选项，他说频率不变了哈，仅声响也变大，错，频率会变大。再看 B。他说频率较声源所发出的频率变大，这个对了，互相靠近的话，听到频率比他呢发出来的频率呢要大， D 的话是对的。好，那再我们看 C， 频率较发声源所发出的频率为小，这是错的。再我们看 D， 声响不变了，频率的话也不变，这个错了，接近的话频率会变大，而且声响也会变大，所以呢这是错的。再看一，声响变大这个对了，频率变小是错的，所以这是错的。所以的话答案应该选 B 了，频率跟那个声响，频率较声源所发出的频率为大，对了，所以答案应该选 B。